他们家确实是有这个自信啊，白天不开门，只在晚上开。看一下这个面条的状态啊，真的非常挂直。毫不夸张的说，我从市区开车几十公里来吃这一口，我真的觉得值得。哟，这是队长，上次在外地吃了一家只在晚上开门的夜面馆，就有点念念不忘。没想到现在上午也开了一家过来啊，这第三期比较的嘞。现在应该是个刚开门的时间啊，外面已经搭着盘盘都坐着人了。看一下他们家的菜单啊，基本上面条都是10来块钱一份。老板，你知不知道我开车几十公里过来吃啊？哦，师哥，你从哪里过来？我从绍兴市区过来的。好，给你看一下吃什么哈？这个是干拌面是吧？干拌面牛肉臊子。哇，是红油，这个都是每天现做的。啊，每天现做。这个是我们的招牌肉红烧牛肉，每个都是这么大块，吃起来巴适得很。这个肥肠都是我们从早上从市场现买回来，处理干净，自己现炒的，非常 Q 弹。如果是上虞本地的，吃不到辣椒的，我们这里还有款蘑菇菌汤面。门口的话，这边是卖一些凉拌菜和小菜，看着都挺干净的。现拌了一个猪耳朵，你们这个红油看着好香啊！依旧是坐在路边摊，这样吃才有感觉啊。今天的第一碗给这个牛肉臊子干拌面，看一下这个面条的状态啊，真的非常挂直。还是这个味道啊，面条特别的劲道，然后这个牛肉臊子特别香。这一款的话，它就是面条特别的油润、咸、辣、香。好的，姜鸭干拌面啊，上次没有吃上这个味道。它这个鸭肉很细呢，一点腥味都没有，姜味、辣味的香味很足。像这个姜鸭本身就是川渝地区的一个家常菜，所以这一款的话会偏辣一点。又辣又上口，很爽。肥肠原汤面我是加了香菜、葱和这个泡菜。毫不夸张的说，我从市区开车几十公里来吃这一口，我真的觉得值得。肥肠这个东西新不新鲜还是吃得出来的。很糯很 Q， 肥肠面的汤底啊，很香很醇厚，免费加了一个泡菜，泡菜很酸很解腻啊，而且他们家的面啊料给的都挺多的，不管是绍兴来说上虞来说，这个价格我觉得是没啥问题。他们家招牌的红烧牛肉原汤面，牛肉给的挺大块的。他们这种牛肉就是提前炖煮了很久啊，比较软烂，比较入味的。不怎么辣的，其实还可以，不带肉，比较香的。哇！像我们绍兴本地啊，其实吃面更注重面条本身。他们这种川渝面馆更注重的是这个红油汤底和里面的小菜小料。小菜搞了一个现拌的猪耳朵，这猪耳朵特别脆啊。他们家这个调料调得很好，主要是红油香为主，整体的辣度不会太辣，本地人吃也是 OK 的。一口小菜一口面啊，80几份。吃的差不多了，晚上的6点多，现在店门口人很多了。总结一下，他们家就是很地道的川渝面馆，价格口味都是 OK 的。如果你住在附近啊，完全可以把他们当成你的日常食堂了。